明明我闩咗门，点解仲有声嘅？我大秦南征北战，一统天下。我冇听错啊？点解？点解你哋识讲嘢嘅？我哋当年出征西如破竹，横扫六国。将军勇，你仲喺度认叻？咁当时佢哋除咗打仗劲之外，秦汉时期嘅技术发展都真系几叻嘅。我哋当时铸造嘅弩，可谓无人能敌。秦代在铸造武器方面都有不同的技术提升，秦代的弩制作精细，工艺技术已经达到相当高的水平，里面有发射箭和帮助瞄准的装置，是一套用青铜精密铸造的武器，不单止射程远，而且更加容易瞄准射中目标。讲到技术，我们汉朝在农具发展方面都有很多突破，那时用铁犁头帮助翻土，好快就可以翻好大片田地嘅犁。当时嘅铸造技术精细同复杂程度都系数一数二，我哋而家嘅技术都可以讲得系由秦汉嗰阵传承落嚟噶。使乜讲？铜车马就可以反映我哋当时最精湛嘅铸造工艺咧。加上嗰阵推行车同轨政策，所有车嘅车辘之间距离都要统一，呢、这个革新方便咗马车嘅制造，令交通更便利，亦帮助运输。原来古时已经谂得咁有规划。唔单止咁，我哋当时已经用模具统一制作物品，用硬竹形灯帽做出嚟嘅灯，系用硬嘅脚嚟做灯座，做到好逼真，好睇又实用，系咪好有创意呢？听落秦汉嘅技术发展都有好多方面喎。是啊，秦汉时期的生产技术不断改进完善，亦推动了农业、手工业等不同方面的发展，样样都有进步，唔怪之得百姓的生活越来越好啦。哈，咁当然。我最想知秦汉时期的香港是点噶？啊，咁等我搵一晚介绍香港的文物俾你认识先。